那天女儿生病，陆阳下楼的时候问了句，怎么小满还没去学校？正在吃早餐的女儿抬起头，爸爸，我生病了。陆阳愣了下，抬眼看我，怎么回事？我说甲流，一会儿去医院。严不严重？还好，已经退烧了。陆阳点点头，松了口气。那你开车小心，有事给我打电话。他亲了下小满，跟他再见，然后就出了门。阿姨看着我，欲言又止。我笑了笑没说话，只叮嘱小满快点吃。我知道他想说什么，无非是孩子生病了，当爸爸的怎么好像一点都不关心，甚至等孩子病都快好了，他才知道。这对任何一个正常家庭而言，似乎都是不正常了。但我已经习惯了，习惯到觉得无所谓。收拾好东西，我开车带着小满去医院。半路上遇到了车祸，前面一辆车突然爆缸，导致后面3辆车连续追尾。我是第4辆，刹车及时，幸免于难。我本来是想调转车头就走的，却意外看到了陆阳的车，那辆他说借给朋友在开的车。我之前问过他是哪个朋友，他说你不认识。这个回答就很妙，我不认识的朋友，那肯定交情不深。如果交情不深，又怎么会到借车的程度？但我没追根问底，就当自己是个好糊弄的傻子。现在看来，他确实说谎了。车上下来的人我明明认识，虽然只有一面之缘，但我还是记住了他的名字，蒋宁。蒋宁焦急地查看着车子的状况，然后开始打电话。莫名的，我觉得这个电话是打给陆阳的。小满，你在车上看会动画片，一会儿我们再去医院，好吗？女儿乖巧的点头，好的，妈妈。我把车子停在一旁等待着。不到半个小时，一辆黑色越野车疾驰而来，车上的男人拿着一件外套走了下来。蒋宁就好像看到了主心骨，踉跄着奔他而去。男人扶住他，将外套披在他身上，推着他上了自己的车。后面的我就没兴趣看了。小满，坐好，我们去医院了。蒋宁我只见过一次，但在见到他之前，我已经听过他的名字了。他的名字是和陆阳一起出现的，勾连出的是一段风韵之事。说实话，已经有很多年没人再敢往陆阳身边塞人了。一则陆阳洁身自好，二则他和他妻子伉俪情深。曾经有人自作聪明触了他的眉头，他不仅终止了和那个人的所有合作，还把人打了一顿。要是我老婆误会了，看我揍不揍死你。就这样消停了很多年。可是前不久又有人起了心思，估计是看你们结婚这么多年了，连孩子都这么大了，以为陆总也是个耐不住寂寞的，没想到看走了眼。跟我说这些的是钱总的太太，他说那一晚特别精彩，一个卖酒的小姑娘被人裹着被子送了进去，就像古代皇帝宠幸妃子一样。他们觉得但凡是个正常男人都抵不住这种诱惑。可是陆阳进去了不到5分钟就走了出来，阴沉着脸，周身低气压。他先叫来自己的助理，给那女孩买了身衣服，又让助理把人送了回去，然后就开始秋后算账。据说他闯进了那个经理的房间，把人打了一顿，然后报警说有人嫖娼，直接把人抓了进去。接着他终止了和那家公司的所有合作。钱太太半是羡慕半是唏嘘，陆总待你真是始终如一啊。我笑着和他客套，但心却往下沉了沉。始终如一吗？不见得吧。陆阳对待这种事的态度，就外人而言，似乎和以前一样，但他隐瞒我了，单这一点就不正常。还有陆阳对那女孩的态度，如果是在以前，他待不了5分钟，也不会让自己的助理去善后。于是我浅浅的调查了一下那个女孩，我发现她已经由一个卖酒女摇身一变成了陆阳的秘书。陆阳回来时，我还在书房工作，陪了小满一天，很多事都耽误了。还在忙？那我先休息了。洗完澡在客厅等我一下，我回头看他，我们谈谈。陆阳下意识的皱了皱眉，气氛一下子就有点凝滞了。他没有说话，只淡淡看了我一眼，关上书房门就出去了。我不知道他会不会等我，他很不喜欢我用这样的语气跟他说话，就像他跟朋友吐槽的，只要我这样开口，就绝对没有好事。今天显然也是如此，但我并不想跟他吵，也不想跟他闹。于是当我忙完工作出来，看到他坐在客厅里时，我开口道，喝2杯。边喝边聊。陆阳挑挑眉，坦白局吗？我笑了笑，没那么严肃，就随便聊聊。他紧绷的身体松弛了下来，站起身从冰箱拿出了一小块蛋糕，本来是给小满准备的，现在看来他没口福了。
他说你胃不好，先吃点，别空腹喝酒。其实这时候氛围挺好的，顺着这个氛围下去，我们好好谈谈，应该能谈出个结果。可偏偏这个蛋糕突然出现，果然我还是高估了自己。在哪里买的？我问他。陆阳说顺路遇到的一家甜品店。不是蒋宁那一家吗？当蒋宁从那辆车上下来，我就知道陆阳没有做到他答应我的事。在调查到蒋宁成为陆阳的秘书后，我去过他公司一趟。那一天赶巧了，陆阳不在。我问助理蒋宁呢？他张口结舌，一脸紧张。后来我是在陆阳的休息室发现他的，他蜷缩在那张单人床上，身上盖着我给陆阳买的羊绒毯，小脸煞白，似乎生病了。看到我时，他一脸慌张，匆忙起身。我问他陆阳呢？他咬着嘴唇，不好意思地说，我来例假了，肚子疼。陆总去帮我买止疼药和热饮了。我点点头，那我们一起等吧。照顾来例假的女人，陆阳是很有经验的，因为从我第一次来例假，就是他给我冲红糖水，他甚至还会涨红着脸去给我买卫生棉。他知道吃哪种止疼药效果最好，他也知道来例假的女人胃口不佳，却喜欢吃甜食，所以他给蒋宁买了那款我经常吃的中成药，又给他带了一杯姜枣茶和一块红丝绒蛋糕。我把东西递给蒋宁，这款药效果还行，虽然没有止疼药见效快，但胜在副作用小。如果实在撑不住就请假，公司这点福利还是有的。蒋宁怯怯的点头，他看了陆阳一样，见陆阳没有说话，一脸失落的带着东西出去了。等到办公室门关上，陆阳唤我念念，而我径直走进休息室，拿出羊绒毯，当着他的面扔进了垃圾桶。陆阳皱眉，你不用这样，我只是看他可怜，我和他之间没什么。他是谁？新来的秘书。我问你，他是谁？这次陆阳沉默了。过了许久，他将他和蒋宁的事原原本本的告诉给了我。他说那是个可怜的姑娘，她之所以会答应别人，是因为要还父亲的赌债。她年少辍学，找不到正经工作，只能在酒吧卖酒，却经常被人骚扰。那一天我在酒吧遇到了她，她正被人强迫灌酒。她年纪轻轻，原本应该有更好的生活，念念，我只是可怜她才帮她一把的。是这样吗？可疑点是陆阳几乎不去酒吧，偏偏在蒋宁被人送到他房间后，他又在酒吧偶遇了他。真的是偶遇，还是陆阳特意去酒吧找他？挺耐人寻味的。但我没深究，只点点头。我对他说，辞了吧，给他换份工作。陆阳甚至没犹豫，直接答应了。他说他不会再和蒋宁有联系，他说他不会背叛我。我信了，却没想到他不仅把蒋宁养在了别墅里，还给他开了家店，一家甜品店。我的一句话让气氛陷入到了僵局。陆阳的神态慢慢变了，由审视转为冷漠。你调查我？他说，思念，人家小姑娘已经够可怜了，你这样不礼貌。我叹了口气，陆阳，你乱了。关心则乱，不然你应该知道，如果没有发现什么，我不会做多余的事。我点开手机，把车上监控录下的视频放到了他面前。有些东西不难联想，他既然能开你的车，那绝对能住你的房，那他现在在哪里工作呢？陆阳没有点开视频，只静静地垂着眼眸。过了许久，他吐出一口浊气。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没有出轨，没有背叛你，我只是可怜他，他住的地方一再被追债的人骚扰，他无处可去，他应该有份更好的工作，而不是靠出卖自己换取钱财。念念，这些事对我们而言不值一提，但却能改变一个女孩子的一生。我并不耐烦听他说这些，于是我打断他，你喜欢他吗？陆阳看着我的眼神逐渐失望。在你看来，男女之间就只有这些情情爱爱吗？思念，我跟他之间是清白的，你不应该凭着自己的妄加猜测就去造谣一个女孩。陆阳这话真把我说懵了，我从来没想过他会说出这么恬不知耻的话。我一直以为他是个聪明人，聪明人的一大好处就是可以交流，我们明白彼此想要表达什么，我们心知肚明，所以一拍即合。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陆阳已经变得我不再熟悉了，他的反应没有达到我的预期，这会让接下来的事情很难进行。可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，我不能让我以及我的孩子陷入到太过狼狈的境地。于是我果断开口，陆阳，我们离婚吧，你可以好好考虑考虑，等你考虑好了，我们再谈细节。我很早就意识到，离婚是一件很麻烦的事，
除非两个人达成共识，否则就是一个长期的持久战。一直以来，我没有在陆阳身上感应到他有想离婚的想法，直到蒋宁出现，他第一次在除了我之外的女孩身上动这么多心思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不是心动就是将要心动。于是我提了让他辞退蒋宁的要求，我以为他会拒绝，但他答应了。难道是我想错了？半个月前，朋友来访，他们在书房说话，其中一人调侃陆阳，都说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作为最有发言权的你，现在感觉怎么样？陆阳笑了笑，深以为然。咦，朋友惊奇，怎么？痒了？陆阳叹了口气，那倒不至于，只是早知道婚姻生活这么无趣的话，我还不如多玩几年。那人家姑娘脱光了送你房间，你怎么不要？这是两码事。朋友不以为然，什么两码事？只要你藏得好，找点乐子怎么了？这次陆阳沉默了，过了许久，他语气淡淡的开口，再说吧。听着这些话，我合上虚掩的门，转身离开。陆阳起了找乐子的心思，不管是因为那个脱光了的姑娘，还是因为婚姻生活的无趣，他想出轨了。而我不可能等到他出轨再离婚，所以在他出轨前，我必须终止这段婚姻。我要离婚的话，让陆阳沉默了很久，他就那么看着我，就好像在看一个无理取闹的孩子。不仅是他，我也想到了曾经那段我频繁提离婚的日子。那时候我焦虑、痛苦，却又无计可施。我通过争吵缓解自己的情绪，通过提离婚爆发。但其实我不是真的想离婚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和陆阳的关系走进了死胡同，没有出路，我只能一遍又一遍地撞着南墙，直到头破血流，破墙而出。陆阳叹了口气，念念，我和蒋宁之间真的没什么，你如果介意，我会尽量不跟他联系。离婚的话就不要再说了，我不爱听。我也叹了口气，陆阳，你别急着答复我，你先好好考虑考虑，你真的不想离婚吗？毕竟现在对你而言，离婚利大于弊。这一晚，我和陆阳不欢而散。后面连续1周，他住进了客房，早出晚归，没再跟我说一句话。小满抚平了故事书上的褶皱，妈妈，爸爸什么时候回家？怎么啦？我想跟爸爸一起看这本故事书，妈妈陪你看不行吗？小姑娘看着我，可是这本我想跟爸爸看。我心中一涩，看来不能被动等待了。蒋宁住的别墅离我们家并不远，是当初抵债时别人给的。我去了保安室，以物品丢失为借口，在保安的陪同下调取了监控。这1周的时间里，陆阳一天不落，每天都会在下午的时候开车进入，然后1-2个小时后开车离开。现在距离他过来还有不到1个小时。大门是密码锁，密码是什么？我早就忘了，只能敲门。大门很快就被打开了，一张明媚的小脸探出来。你今天怎么？看到我，他脸上的笑容凝滞，愣在了原地。看着他身上穿着围裙，我问，在做饭？蒋宁攥紧了衣角，司小姐。我点点头，错开他走了进去。蒋宁跟了上来，他问我，司小姐，你有什么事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说我得收回这个房子的使用权，你给你1个小时收拾东西，够吗？需不需要我帮你找搬家公司？对了，还有那家甜品店，你看是你把启动资金还给我，还是我把店面收回去？蒋宁瞪大了眼睛，原本的小心翼翼变成愤怒。你凭什么？我笑了笑，凭这些是婚内财产。蒋宁沉下了脸，他退后一步摇摇头，司小姐，这是我和陆阳之间的事，你没有权利干涉。好，那我们等等他。我找了个地方坐下来，而蒋宁还站在原地。过了不知道多久，他打破了沉默。司小姐，你知道陆阳有多不想回那个家吗？有多不想？他勾起嘴角，眼中带着讽刺。他说他宁愿在公司加班，宁愿去会所喝酒。你知道他每天到家后都会在车里抽半个小时的烟再上去吗？司小姐，其实我和陆阳之间没你想的那么龌龊，他只是想在我这里偷得浮生半日闲。他压力太大了，而我这里能让他放松。你要连他最后一点空间都要剥夺吗？司小姐，你让你的丈夫连家都不想回，你这个妻子该多失败啊！听到了吗？我突然出声。什么？蒋宁茫然。我举起手机，对电话那头的人说，陆阳，听到你们家小姑娘说的话了吗？对面沉默着。我继续说，我不敢想象，如果我还深爱着你，听到这些话，我该多崩溃。但好在我已经不爱你了。陆阳，我不爱你了。这个婚，我们尽快离吧。
你给你2天的思考时间，如果没有得到我想要的答案，我就起诉。这一天，陆阳最终没有留在蒋宁那儿吃饭。他回来时，不仅小满，就连阿姨都惊着了，赶紧多炒了2个菜。餐桌上，小满很兴奋，一直喋喋不休地说着幼儿园的趣事。陆阳难得没有跟他说食不言，寝不语。吃完饭，我们一起陪着小满做游戏。他又拉着陆阳看了那本他一直留着的故事书，终于心满意足地睡着了。从小满房间出来，我们很默契地去了客厅。这次是陆阳先开的口。念念，有些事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，反而像蒋宁这样的萍水相逢能让我发泄2句。念念，我跟蒋宁之间真的没什么，你可以把我们的关系看作等价交换，我给他提供帮助，他充当我的情绪垃圾桶，仅此而已。念念，我不想把负面情绪带回家带给你，我总想着只要偷得这浮生半日闲，等我回家，我还是思念的好丈夫。男人和女人似乎永远不同频。曾经我是很希望听到陆阳的真实想法的，可他总吝啬告诉我，甚至觉得我神经质。可是现在，当他开始对我剖白，我却觉得恶心。陆阳，我们能不说这些了吗？我说的离婚，你考虑的怎么样？我的冥顽不灵让陆阳烦躁。为什么就非要离婚？你说，我改？我也不理解，为什么你不同意离婚？今天蒋宁的话你也听见了，他是有那方面的心思的，只要戳破窗户纸，剩下的事就顺理成章了。现在的生活不是让你感觉很无趣吗？离婚不是最优选吗？我的话太直白了。陆阳脸上罕见的露出狼狈，他攥紧拳头，移开目光，低吼出声，我没想过离婚。我往后靠了靠，那你真该好好想想。陆阳，我们之间的羁绊很深，2家的关系在这儿，项目上的牵连也多，还有杂七杂八的投资，最重要的我们有小满，如果能够好聚好散，不要等到撕破脸，否则太难看。我是真的建议，要出轨先离婚。我说了，我没想过离婚，我也不会出轨，你为什么不相信我？我的耐心逐渐耗尽。你说你要怎么样才肯离婚？陆阳咬牙，我不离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爱你。陆阳脱口而出的话让我难耐的闭上了眼睛。我咬紧牙关，你别爱我，我求你了，你别爱我。我和陆阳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从校服到婚纱，我们是彼此的初恋，也是彼此的唯一。这一路走来，陆阳对我说过无数次他爱我，初听的怦然心动，再听的温柔缱绻，那种好像拥有了全世界的幸福，曾在很长一段时间让我着迷。直到陆阳打破这一切，在一次醉酒后，他对我说，他还是爱我，但他不爱小满。如果没有你，小满对我而言什么都不是。这算情话吗？不，这让我不寒而栗。一个人如果连自己的孩子都不爱，那他就应该只爱他自己吧。陆阳，其实现在的生活对你而言，除了有点无趣，应该还挺舒服吧。毕竟我不要求你早归，不要求你陪伴，我不查你的行踪，不干涉你的行程，你轻轻松松就成了一个5岁孩子的父亲，你有家有妻儿，却什么都不用付出。所以，在你做了那么多混账事儿，却还能理直气壮地说不离婚，是因为你是既得利益者吗？又是这样，又是这样。陆阳发怒，我们能就事论事，不要翻旧账吗？思念，这样真的很没意思。就事论事是吗？好，你想出轨已经是既定事实，不是蒋宁也是别人，你和蒋宁的关系已经超出了正常男女的范畴，我合理怀疑你已经出轨。我没有，陆阳低吼。我冷笑一声，我不信。那要怎么样你才肯相信？怎么样我都不相信。陆阳对我怒目而视，思念，你这是胡搅蛮缠。我点头，那又怎么了呢？陆阳，既然我已经提出了离婚，就会不惜代价离掉这个婚。你可以把我的话当做一个威胁。陆阳面无表情。我继续道，或者我把话说得更明白点，你的公司正是上市的关键时期，你可以考虑是爆出丑闻伤害小，还是我们和平离婚伤害小。那一刻，陆阳沉默了。我把能说的话全部说尽，剩下就看陆阳的选择。他好像一夜没睡。半夜我下楼喝水，依稀还能看见书房门缝下透出的灯光。第二天，我们一起送小满去幼儿园。等到小满走进去，陆阳对我说，我同意了。如果这是你想要的，那我满足你。我和陆阳的离婚很顺利，事情就像我期待的那样，只要他同意了，一切就简单了。原本在财产分割上，我没想占陆阳多大的便宜，但他却给了我大半身家，似乎看出了我的疑惑。他抽着烟淡淡的说，就当是给小满的。
我没有拒绝，接受了。我们离婚没有瞒着任何人。很快，双方父母都知道了。一开始他们是震怒的，他们不明白为什么看起来那么平顺的我们会离婚。陆阳看了我一眼，开口道，感情不和。我爸一拍桌子，确定不是因为别的女人。陆阳父母疑惑，什么别的女人？我妈沉着脸，她养在西郊别墅的女人。你？面对他父母的失望，面对我父母的质问，陆阳愈加烦躁。我跟他什么都没有，我只是单纯可怜他，你们爱信不信。母亲牵着我的手，目光极冷地看着他。路边的乞丐也很可怜，怎么不见你带他们回家？这句话让陆阳愣在了原地，他的表情是复杂的，看向我的目光欲言又止。陆阳从别墅搬了出去，我没有让他避着小满。小满牵着我的手，爸爸是要出差吗？我摇摇头告诉他，爸爸以后不住这里了，但如果小满想爸爸，可以给爸爸打电话，爸爸也会每个月抽出时间带你出去玩，好不好？小满乖巧的点头。离开时，陆阳抱着小满很久，颇有一种依依不舍的味道。后来我让阿姨把小满带了进去。我知道陆阳有话跟我说，他抽了一根烟，样子有些颓然。他说，我们就非要走到这一步吗？我们不能重新开始。我叹了口气，怎么重新开始啊？小满已经5岁，你错过了他的蹒跚学步，错过了他的牙牙学语，你还记得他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吗？你还记得他第一次叫爸爸是什么时候吗？错过了就是错过了，没法重新开始。陆阳笑了下，脸上满是讽刺。又是这样，你永远说起我们之间就是小满。可是思念，我在是小满的父亲之前，首先是你的丈夫。对，没错。可是我已经不爱你了，我不期待你作为丈夫对我有任何改变或弥补。我只希望你还能做个好爸爸，但做不到也没关系。成年人嘛，希望落空很正常。对于陆阳的所作所为，陆阳的父亲很生气。他收回了蒋宁的店铺，又把蒋宁从别墅赶了出去，包括那辆车。雷厉风行。不仅蒋宁什么都没有得到，陆阳的父亲还对陆阳动了家法。那一天，小满也在。在陆阳的爸爸拿着棍子打他的时候，小满冲了过去。他哭着说，爷爷，你不要打爸爸，爸爸疼。小姑娘哭得凄惨，眼睛都肿了。我心疼地握着她已经红肿的小胳膊。病房外，陆阳佝偻着身躯站在那儿，垂在身侧的手一直在抖。他无助地看着我，我没想到小满会冲过来。都怪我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他。因为伤到了小满，陆家人都乱了。我知道没谁是故意的，我也怪不上谁，只是我还是有些难过。陆阳，小满很爱你。可是你不爱他。我没有。陆阳脸色仓皇，矢口否认。小满胆子小，怕疼，又犟，每次看病都会哭闹，所以你不喜欢陪他去医院。有一次验血，是护士帮我按着的，他很烦，他质问我，孩子爸爸呢？刚才不是在这儿吗？怎么这会儿不见了？那时候你在外面抽烟，你拒接了我的电话。可你心疼蒋宁，他说他二阳的时候是你陪着的，陪了一夜。你知道在小满咳嗽、鼻塞、发烧的时候，我陪过他多少个夜吗？我面无表情地擦掉眼角的泪水。但是没关系，小满才5岁，你可以弥补。我不会告诉他你不爱他，你依旧可以当他的好爸爸。但只有一点，他的后妈可以是任何人，除了蒋宁。陆阳一愣，连忙说，怎么可能？我和蒋宁……我打断他，我知道你们还有联系，我只是告诉你，如果你和蒋宁在一起，我会尽量说服小满不认你这个爸爸。陆阳猛地抓住我的手，念念，你还是介意的，是不是？他的眼中满是期待。我怔了下，很快就明白他的意思了。我好笑地推开他的手，我没有调查你，也没有调查他，是他主动加我微信告诉我的。对了，你能让他以后别再骚扰我吗？我并不关心你对他有多好。蒋宁说陆阳给了他50万，又重新给他找了份工作。他说他始终是心疼我的，现在你们也离婚了，我会好好照顾他。可是他自作聪明了，男人想要救风尘，救的是洁身自好、品性高洁、不卑不亢之人，而不是别有企图的那一个。现在他图穷匕现，失了风骨，男人该失望了。果然，陆阳追回了50万，又让他打了个欠条，要他偿还曾给他的还债钱。陆阳说，我并不是对他好，我只是想做最后的了当，我只是想帮人帮到底。念念，是我错了。他说，
我不应该因为蒋宁让你这么难过。我笑道，其实还好。什么？蒋宁的出现，与其说让我难过，倒不如说让我难堪。你在婚内对其他女人百般呵护，这是挺让人下不来台的，就好像在大庭广众之下被人羞辱了一样，挺丢脸的。我的话不知道哪里戳到陆阳了，他静静地看了我很久，最后他说，原来你真的不爱我了。他看起来好像很难过。他问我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不爱我的？我摇摇头，不记得了。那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真正的想离婚了？我想了想，从上次我提离婚开始吧。那是2年前的事了。那一次我们和朋友一起带着孩子们出去野餐，遇到同龄的小朋友，小满有些兴奋，在疯跑的时候撞倒了烧烤要用的调味料。那时候我是担心小满会受伤的，可陆阳却直接一脚把小满踹倒。他很生气，每当小满有些不受控的时候，他就会暴怒。可我没想到他会在大庭广众之下打孩子，而我也第一次在大庭广众之下骂了他，因为我骂他，他一声不吭出国半个月。小满感染诺如病毒，上吐下泻，我联系不到他。他母亲阑尾炎，半夜送医院，我也联系不到他。后来他回来了，像个没事人一样，说他给我带了礼物，而我只是看着他，然后说我们离婚吧。那是我离婚态度最坚决的一次，我坚持了1周，可你一直不松口，你不肯离婚，你哄我哄小满，像以前无数次那样，说你错了，说你改，然后我就松口了，说算了，不离了。可是陆阳，那一次不是你哄好了我，单纯只是我疲惫了。你不同意离婚，我就只能起诉，可是起诉太麻烦，在双方没有谈拢的情况下，可能要折腾好几年，这个过程太磨人，所以我就放弃了。同时放弃的还有我对你的要求，要求也是个很麻烦的东西，有要求就会有期待，期待达不到就会难过，与其这样，倒不如从一开始就不要提要求。这2年我们过得很平顺，我不再要求你做任何事，也不再期待你有任何改变，但我一直在等你露出想要离婚的苗头。我坚信你会出轨，我也期待着你出轨，我只等着在你出轨前和你达成一致。有人曾经评价过我和陆阳的感情，说太过顺遂，难以长久。男人啦，喜欢刺激，喜欢征服，如果一段感情太多顺利，就没了挑战，唾手可得的东西往往不被珍惜。一开始我是不以为然的，我觉得我们能够一帆风顺的走下来，是因为我们感情足够好，我们深爱着彼此。少年人都是这样，以为自己是这个世界上唯一的幸运，别人可能一辈子都遇不上爱情，但我绝对可以。可是他们忘了，爱情就像鬼，我们总在听说，却没有人见过。时移世易，曾经的海誓山盟都会逝去，所有的轰轰烈烈都会归于平淡。尤其像我和陆阳这样，原本都平静无波的。不过没关系，爱情只是人生的一个阶段，在那个阶段失去，你可能会很痛苦，可等你到了人生的下一个阶段，也就不过怅惘几天。我们永远在往前走，我们也总会往前走。离婚后的陆阳成了个好爸爸，他每周都会抽一天带小满出去玩，这让小满很开心。他们去游乐场，去动物园，陆阳带他经历那些我没办法带他体验的事。就像小满说的，爸爸可以把我顶在肩上，好高，但我不害怕。挺讽刺的，我曾经用尽了方法也没达成的目的，却在离婚后轻而易举就得到了。但也很释然，沙子是攥不住的，与其痛苦自己折磨别人，倒不如松开手。有一天，小满偷偷的对我说，爸爸总让我叫妈妈一起出去，但我不要。我好奇的问他，为什么？他说，因为妈妈不想去了。陆阳想复婚几乎是昭然若揭的，很多我们共同的朋友都默认，我们迟早还是会走到一起，毕竟这么多年的感情，哪是说放下就能放下的。陆阳说，我有耐心，我迟早有一天会把你追回来。念念，我会改的，我会变成你想要的样子，你等我。我让陆阳不要白费力气，他不听，直到我谈了个男朋友。盛怒中的陆阳想要动手，但人家比他更年轻，体力更好。他红着眼眶求我不要走，求我不要这样对他。你怎么惩罚我都行，只是念念，我求你不要这样，我受不住。他说他受不了我和别人在一起，更受不了小满叫别人爸爸。我跟他承诺，你放心，你永远是小满的爸爸，小满也只会有你一个爸爸，但也仅限于此，其他的就跟他无关了。陆阳不明白，我究竟犯了多大的错，你要这样对我？思念，我就那么不可饶恕吗？这个问题让我脸上的表情彻底淡去。
这世上有很多事是没有代价的，因为没有代价，所以被伤害的人连句对不起都不值得拥有。陆阳，你应该好好想想，我们的这么多年，你可能还欠我和小满一个道歉。不过，不是每一句对不起都能换来一句没关系。陆阳很忙，他虽然是自己创业，但家里的事也在慢慢接手。他需要频繁的加班、出差，所以他很珍惜和思念在一起的独处时间。可是自从有了孩子，他们就极少再有二人世界。小满不好带，精力好爱哭闹，即使家里有保姆、月嫂，陆阳还是每天都能听到他的哭声。那种高频次的噪音，一下又一下撞击着陆阳的鼓膜，让他烦躁不堪。陆阳记得那是思念坐月子的时候，有一晚他应酬回家，刚进家门就听到了小满的哭声。他问月嫂怎么不哄，月嫂笑着说小婴儿偶尔哭一哭也是正常。看到他回来，思念很开心，让他过去看看女儿。陆阳不想去，可他不能直接说自己不去，于是他压着烦躁进了婴儿房。思念让他抱抱孩子，他抱了，可刚抱上手，他就哇的一声大哭了起来，哭得陆阳太阳穴直突突。下一秒，他把孩子扔在了婴儿床上。那时候的陆阳并不觉得自己的行为有什么不对，他觉得自己心里有数。他扔的时候离婴儿床不远，床上又那么柔软，不可能出事。可是思念发了疯，他呆滞了几秒，失声尖叫。他颤抖着抱起女儿，看着陆阳的目光几乎想将他粉身碎骨。那是陆阳第一次看到如此不理智的思念。他让陆阳滚，他哭着要报警，说陆阳要杀死他的孩子。那是陆阳第一次觉得思念像个疯子，然后就有了第二次、第三次。那时候思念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陆阳，我们谈谈。陆阳很讨厌这句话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他不觉得有什么好谈的，也不觉得自己做错了什么。为什么要陪孩子？他那么小，懂什么？家里不是有保姆、有月嫂吗？为什么要费这个劲？他晚归怎么了？白天工作已经够烦了，回家也没办法休息。他已经躲起来了，为什么还不放过他？可是思念总是跟在他身后，碎碎念，碎碎念，就跟鲁迅笔下的祥林嫂一样。以前陆阳不理解，祥林嫂确实很不幸，所以他述说自己的痛苦怎么了？可是后来陆阳慢慢发现，真的很烦。一个人没有办法完全共情另一个人。你第一次说的时候，我可能还会心疼；你第二次说的时候，我也许还有触动。可是第三次、第四次，翻来覆去都是同样的话，就让人只剩下抵触。这样压抑、无趣又痛苦的生活，陆阳以为会一直继续下去。直到某一天，他突然发现，思念已经好久没有主动给他打过电话了，而他的生活也变得更加自在，没人管束，没人干涉，他也不需要付出任何时间和精力。别人都说思念是个好妻子，陆阳也深以为然，只是婚姻生活还是一样的无趣。无趣到，当蒋宁被人送到他房间时，他竟然好奇起了他的经历。他听着蒋宁哭诉自己的过往，说着自己在酒吧的遭遇。他说，无所谓了，怎么挣扎都无所谓了，我只想还完父亲的赌债，清清白白的离开。那一刻，陆阳动了恻隐之心，他觉得一个这么年轻、漂亮、走投无路的女孩应该有更好的生活，所以他去了那个酒吧，亲眼目睹了蒋宁的凄美。我要拯救她，那是陆阳当时的想法。事后想想多荒唐啊！如果陆阳作为旁观者，他会觉得这样做的男人是个傻子。男女之间哪有什么纯友谊？这世上需要拯救的人那么多，为什么偏偏是他？如果他是个口眼歪斜、满脸生疮的丑八怪，你还救不救？说到底，不过是色字头上一把刀。蒋宁在步步为营，蒋宁在算计他。发现这些真相的时候，陆阳并不意外。他追回了给蒋宁的50万，又让他打了张欠条，让他还回帮他还债的80万。蒋宁嘲笑他，你以为这样做，你老婆就能回来？你以为你们离婚真是因为我？我哪有那么大的本事，你愿意上当罢了。至于你老婆，她从头到尾就没在乎过我。哦，不是她从头到尾就没在乎过你。思念不爱他了。一个又一个的人这样提醒他，陆阳不想承认，可他又不得不承认，他早就把思念弄丢了。以后你准备怎么办？有人这样问陆阳。陆阳抽着烟哑声说，好好把小满抚养长大。还结婚吗？不结了吧。他的婚姻埋葬了他的爱情，婚姻太无趣了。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就给我点赞订阅一下吧。
欣欣祝您吉祥如意，万事顺心。